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3年的2月7号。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19篇105节到112节，列王记下卷23章第1节到第8节，21节到25节。哥林多后书第4章第1节到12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改革。改革、改变总是会让人感到不舒服、不喜欢，甚至感到讨厌。那是因为改革必须经历一个痛苦的过程，就如同圣经耶利米书31章28节的经文所提到的，我曾经谨慎地向他们做根除、拆毁、推翻、迫害和消灭的工作，我也照样着谨慎地向他们做栽培、建立的工作。改革是一种必须经历拆毁，然后重新被建立的一个过程。我们比较土的说法就是说，这会很痛的。因此，大多数人都不喜欢改革，或是说被改革。常常会听人家说：“哎呦，这样就好了啦，这就是我们的文化啊。”我们都已经如此做几十年了，不改变、不被改革，似乎是一种最舒服的状态，但却是最颓废的情况了。许多人都不喜欢改变，甚至我们说被迫的改变。最近听朋友提到，他有一位朋友因为身体非常的不舒服，后来就被迫到医院检查，然后就发现罹癌第4期了。后来运气不错，因为医生说他申请了可以接受特殊的标靶治疗。在医治的过程当中还蛮有成效的。后来，但是又因为疗程即将结束，接续的治疗就必须自费。这个每次超过7万块台币的标靶治疗费用，然后他就决定不再接受治疗了。又过了一段时间，后来就发现他经常莫名的头痛、跌倒，这样情况的发生。也经过几次的紧急治疗后，发现癌细胞已经是转移了。像类似这样的情形，通常发生在那些人是抱持着“哎呦，不会是我啦，没有检查就没事，干嘛要检查？”或是说自费很贵，然后就放弃治疗。治疗很麻烦，所以他们不愿继续。像这样的心态上的人身上就会出现这样的问题。这样的人其实是非常满足于自我生活的环境里面，他们总认为不改变就不会有事，不改变不会没有事的，只是会发现的比较慢，而且呢，一发不可收拾。面对困境，追求救恩，也是类似这样的情形。我们绝对不能自我满足，太过于自我肯定，要能够有自觉，并且愿意被改变。
如同在面对医疗的疗程一样，我们必须承认我们的病，才能够进一步得到医治。以色列人面对了亡国的困境，但是在约西亚王的时期，却意外的因为整建圣殿而发现了上帝的律法书。约西亚王召集并带领以色列人做了改革。圣经记载说，约西亚王召集犹大和耶路撒冷所有的领袖一起到圣殿去，还有祭司、先知和所有的人民，无论贫富，也都到了圣殿。王在他们面前高声宣读那在圣殿里发现的约书。王站在大柱旁边，向上主立约，要听从他，一心一意遵守他的法律诫命，并且施行约书中所规定的命令。所有的人民都答应遵守这个约。于是约西亚吩咐希勒家大祭司、他的助理祭司和在圣殿门口值班的警卫，把圣殿里所有用来拜巴力、拜亚舍拉女神和星辰的器物都搬出来。王在城外及基伦谷旁把这些器物都烧掉了，然后叫人把灰带到伯特利去。他革除了从前犹大诸王所立那些犹大和耶路撒冷附近城镇的神庙上献生祭的祭司，和所有向巴力、太阳、月亮和星辰献祭的祭司。他又从圣殿里把亚舍拉女神像搬走，带到城外基伦谷旁烧掉，捣碎成灰，撒在公共坟场。他们拆除神庙的南昌在圣殿霸占的房子，就是妇女编织拜亚舍拉时所穿那种袍子的地方。他把犹大各城的祭司带到耶路撒冷，破坏了全国各地他们献过祭的神庙，又拆毁城门旁边献给山羊鬼的神庙。这神庙是约书亚市长铸造的，在进城大门的左边。约西亚王的作为就是除偶像，如同在台湾许多第一代基督徒的家里，他们会因为接受的福音的救恩，然后就执行了家庭的除偶像，借以告白自己改信的决心。约西亚王就是去除偶像崇拜的器具，废除了全以色列国异教的崇拜。那是因为他决心要遵守上帝的诫命。约西亚王的改革是透过命令来要求人民遵照约书的要求来实践，来要求全国人民都要全心来遵守律法。圣经记载这样说，要施行希勒家大祭司在圣殿发现那书上所写的法律。约西亚王把耶路撒冷和犹大其余地区的通灵者、算命者、一切家族的神像、偶像，以及一切异教崇拜的东西都清除了。在他以前，没有一个王像他那样尽心、尽意、尽力的侍奉上主，遵行摩西所颁布的法律。
在他以后也没有一个王像他那样。保罗在给哥林多教会的书信里面这样提到：既然上帝怜悯我们，把这任务交给我们，我们就不灰心。我们放弃了一切暗昧可耻的事，不做讹诈的事，也不曲解上帝的话。在上帝面前，我们公开显明真理，以自己的行为来启发每一个人的良心。放弃了一切暗昧可耻的事，就是一个改革的进程。许多人不愿意这样子的改革，就如同保罗在哥林多后书5章17节所说的：无论是谁，一旦有了基督的生命，就是新造的人，旧的已经过去，新的已经来临。这正是保罗和约西亚王所坚持的一样，要放弃过去黑暗的生活，要走向未来的光明。圣经这样说：即使我们所传的福音难以明白，那是只有走向灭亡的人才不明白。这些人不信，因为这世界的神明把他们的心眼弄瞎了，使他们看不见福音的光。这福音是关于基督的荣耀，而基督是上帝的真相。我们所宣扬的不是自己，我们只宣扬耶稣基督是主。为了耶稣的缘故，我们做了你们的仆人。那位吩咐要有光从黑暗照出来的上帝，也就是用光照亮我们内心的上帝，他使我们认识上帝的荣耀，照耀在耶稣基督的脸上。又如同经文接续的说，我们的一生常常为了耶稣的缘故，冒着死亡的危险。我要使他的生命能够在我们这必朽的身上显明出来。这就是说，我们常常面对死亡，你们却因此得生命。这样的改革，这样的被改革，是生命更新所需要的过程。有这样的过程，才能活出新生命。教会的建堂，生命的更新必须要归零重整。基督徒需要好好的领受上帝的救恩，让基督的灵进入我们的生命里面来改变、来改革我们。诗篇119篇第105节到112节，你的话是引导我的灯，是我人生路上的光。我要持守严肃的诺言，遵行你公义的教导。上主啊，我受的痛苦非常沉重，求你照你应许赐给我新生命。上主啊，接纳我感谢的祷告，求你把你的命令教导我。我的生命时刻在危险中，但我没有忘记你的律法。邪恶的人设罗网要陷害我，我仍然没有违背你的命令。你的诫命是我永久的产业，是我心中的喜乐。我决意遵守你的法律，直到我生命的终结。感谢上帝赐下怜悯的救恩，不因为我们的不义而弃绝我们，反而赐下满满的慈爱与恩典。感谢主，让我们的生命被改革，使我们越来越像你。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